就这次我回去就有一个人就是因为咳嗽出现的问题，因为他的情志压抑咳嗽，然后到我这儿来就说我咳嗽，我走遍了北京的名医，也没有看好我这个咳嗽。我说你不是咳嗽，你是重度抑郁就那个人我说你是重度抑郁，你抑郁好了，咳嗽就好了他还有点不信，然后这2天给我发消息说这大夫我不咳嗽了，就是泻他的肝，泻他的心，泻他的肝把它一泻就好了，就是这样的。所以五行关系用好你倒是就可以去辩证他的身体的一些表现，然后在阴阳是让我们知道明确方向，五行是让我们有了更多的手段很多手段就可以运用在里边，所以它顺生逆生之间就有很多我们可操作的点在里边，你再结合药的特性，就知道这个病该怎么治，对吧？往哪使劲儿。所以生我和我生在难经里边比喻为母和子的关系就是母子关系。所以你看我们的生活是不是等比例的相似？你有孩子吗？你看如果有人伤害你的孩子，你会怎么做？对吧？义无反顾的去吧，对，都是这样。我们脏腑也是这样